为主的观念，那先入为主的观念会让你跳脱不出我们 CPU 0的架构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人家设计的 CPU 长什么样子，那它可以设计的多不一样，跟 CPU 0有多不一样。那这里有一颗 CPU， 好，我没广播，来广播一下。好，这里有一颗 CPU 哦，它的指令集是这样，它是16进位的，所以它代码0000代表 halt 停止，代码0001代表 negate 反向，那代表代码呢1XXX代表立即载入，1XXX就是 XXX 这部分是位置，那一呢就是它的编码，那所以1XXX代表立即载入，这个一是16进位的一哦，2XXX呢代表直接载入 deload， deload 直接载入就是取那个记忆体的内容，立即载入就是直接把这个值载入到那个累积器里面，那直接载入是把记忆体载入到累积器里面。3XXX代表间接载入，所以它是先用这个位置取出那个记忆体的内容，再用这个记忆体的内容当作位置，再取出记忆体的内容，所以是间接载入。那这边就有 destore 直接储存或间接储存，这跟那个是刚好相反。那再来呢，分支就是类似跳跃 jump 跟我们的 jump 是一样，就让它 PC 等于0XXX。那这样你会看到它的 PC 最多用 BR 可以跳多远啊？可以跳到 0FFF， 最多到这里而已嘛， 0FFF。FFF 就是12位元，大概4095吧，就只能跳到4095就没了，不能超过 4K。那这边呢 BR0 是如果0的话就跳，这跟我们那个不一样，对，我们要先有一个比较 CMP 之后才可以跳，它不用，它是说累积器如果是0我就跳，可以吧，这样设计也很好啊，累积器如果是0我就跳，累积器如果是正的我就跳，累积器如果是负的我就跳，三个指令就解决完了，跟我们的 J 这个跟 JEQ 很像，这个跟JLT 很像，这个是跟 JGT 很像， OK， 那就完了，那最后呢有个加法，所以它这个 CPU 呢只有加法，它没有乘法、减法、除法，通通都没有，但是它可以做到减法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可以反向，对，它可以反向，所以它就可以做减法，它先把它一个数，乘法其实我们刚刚里面有做啊，我们刚刚里面，不是刚刚那个里面，是完整版里面有做，直接写乘，对，乘法就直接写乘啊，因为 vlog 太强了，这边就拖了，对啊，所以就直接写乘，我刚有试着写，这里他们讲很复杂，这里啊，你看用 loop 然后一直给他加 loop， 乘法我在哪里做，我这里不是2μL 吗，对不对，2μL 对不对 ？REG set R A B 乘 C 就直接写乘，有没有？这边写 B 加 C， 这边改成 B 乘 C 而已啊。啊 ，B 除 C 除法也就做掉了。因为什么？因为它内建的嘛。而且真的就是这样啊，真的就是这样啊，因为它就内建了一个乘法模组给你呀、啊，你。对啊，它只是你自己要去做乘法的话，其实乘法。基本上就是加法移位，加法移位，加法移位，就是。它是用移位。那只是他要做了好几次加法和好几次移位。他帮你做好。对。加法移位。他就除法。啊，除法就倒过来。倒过来。一个往左移，一个往右移。那移位好麻烦。OK， 所以。没有很复杂啦，是因为 vlog 指令太高阶了，所以并没有很复杂。
对 ，and all not， 还有 no 哦 ，no 啊，and 啊，还有 s no 啊，都有啊。还有那个，比如说八个位元，你要算它的奇偶数啊，也是一个指令就搞定。